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又到了大家吃便当的时间。那冰箱最近比较忙，就比较少出来买便当。那记得跟大家介绍过北村路那边的黑肉面。那时候我记得我跟大家讲说，市区有一家哈，印象中啦啊，今天就骑车我出来溜达哈，然后经过这个万春宫，就台中妈祖庙。确定就是这边真的是有一家老店这样子。今天买了猪脚饭跟外带排骨，然后等一下回家看看两家有什么不一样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他们家的便当。我今天去市区买的那个黑肉面成功店，那基本上看起来他们家便当好像是一样的，就是蛮像的。这跟那个美村路那间的便当很像。所以他们两家到底有没有关系，我也不知道。反正不重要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便当。好，今天买的是成功店啊，来大家看一下。成功店，成功路216号平等接口啊，电话这个。哦，今天我是买猪脚便当。然后美村路那边有没有猪脚便当？我有点忘记了。今天就是买他家的猪脚便当，然后外带一个排骨，对，然后再来看他们两家有什么不一样。我眼尖的朋友应该有发现一件事哈，就是虽然一样有高丽菜，然后那这个绿色的部分啊，美村路它是半年都是用那个青豆仁，然后这家是用花椰菜，应该是给羹那一类的吧。然后卤蛋整颗，然后一个猪脚还蛮大的，两颗。炸排骨，哦，这是他们家炸排骨，这看起来也蛮像的啊。这一块好像是50，价格也是一样。招牌就是三色丸汤，是一定要买的。哦，这三色丸汤，我还没去捞它啦，那看起来好像也一样。哦 ，OK， 那另外两个丸子啊，这鸡卷，这都一样啊。对，好，那这是今天他们家的那个去。买回来的，这是一个猪脚便当加一个排骨便当再加三色丸汤，这样165块，其实还蛮便宜的，真的。这是他的三色丸汤哦，我回到家里我就把它装在那个正常家里的碗啊，然后要基本上看一下，这汤是一样的，然后它一样有一颗贡丸，这里面应该有包肉了，如果包肉是真的是一样，然后鸡卷。然后它一个鹿港虾丸，这颗看起来是很像啊，对，然后汤头也是一样。好，这就是它的三色丸汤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来吃它家便当，然后这是猪脚便当，对，那我今天是猪脚，然后单点排骨，这样想要做个比较，就猪脚再加一个排骨这样，对，上次在美村路也是这样点的，可是上次是鱼排跟排骨。好，然后这个猪脚便当大家看就蛮扎实的。好，那按照惯例我们先来看菜哦。那是它的那个高丽菜。这家的菜吃起来比较清爽。还有肉呢。颗超级透，他们家卤蛋超级透，先卤到蛋黄里去了，厉害！那花椰菜，那美村路是青豆仁，万年青豆仁，然后这家是花椰菜。然后他那个便当里面也有泡菜，这红白萝卜泡菜。鸡卷吧，鸡卷，对，给更，这里面还蛮松软的，它有荸荠，对，吃起来有点烤烤烤脆脆的，猪脚，鸡汤，
其实85块的便当猪脚这么大一个是挺划算的，真的。但是他没有帮你剪开，你要自己啃。哇，这猪脚就吃起来，它也是卤的蛮透的，然后，皮不会过烂哦，皮还蛮 Q 的哦，那虽然看起来颜色很深哈，其实它没有很咸。那再来介绍这个排骨，啊，这个排骨我看起来就是基本上跟美村路应该是一模一样，对。啊，这个我打扣，那个单点价也是一样。他们家的排骨属于那一种，就是你在现场吃啊，然后这样炸起来会很酥。那像我这样带回家，就是一方面冷掉，一方面有那个蒸汽嘛，它软掉也不错吃。然后这种排骨，这种面衣拿去做卤排会很好吃，对。那他们家的排骨，我现在今天吃起来觉得比那个好像比美村路的还软一点。那最后就是三色丸汤哈，这汤头差不多，然后虾丸，先看这只虾丸是最准的。那这虾丸一样有那个完整的虾，有虾肉啊，那就刚刚那个便当的基准哦，还是做汤，然后这一颗最准，这一颗如果里面有包肉，他们就我确定就是一样的啊，冰果包肉。所以基本上是应该是一样，它只是可能老分家还是怎么样吧。口味上基本上都差不多。然后还有一点一样，就是两家都很便宜，大家花个150左右就吃很饱。好，那今天的便当就介绍到这边，那今天介绍给大家是台中成功路的黑肉面，那它在澄清院隔壁，然后对面是那个万春宫台中妈祖庙，然后应该是午餐晚餐都有啦，啊，价格非常的实惠，那风味口味都不错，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到有到市区的话可以去参考看看。好，那今天的便当就介绍到这边，然后喜欢的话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，然后最新便当资讯，然后美食情报不漏接。那今天就先到这边咯，那祝大家用餐愉快，拜拜。